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旅行兔兔，我是尼克爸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 R8内建的收音哈。来，麦克风测试123，麦克风测试123。我现在用的是 R8内建的收音，大家觉得这个收音效果如何呢？下方留言告诉我，谢谢喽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旅行兔兔，我是尼克爸。我们现在用的一样是 Canon 的 EOS R8这台相机，不过呢，我现在有装上 Rode 的 Wireless Go 2这个收音麦克风，大家可以比较一下这个收音麦克风的这个效果，跟刚才我直接用 R8内建的收音有什么不同？大家可以听一下，不一样的话，下方留言告诉我。OK，那就先这样喽，拜。